请掀开经本，他化天王寄送的第二首，世间所有种种乐，甚极灭乐为最甚，住于广大法性中，妙言天王关键词。这一首偈是善目主妙言天王他的赞颂，也是他自己修学心得的报告。赞颂的句子虽然很少，意思非常广大精深。第一句说的是世间乐，第二句讲的是除世间乐。乐是世出世间人所追求的，而佛法教学的目的明显地标榜出来，令一切众生离苦得乐。可见得佛法绝对不是叫一切众生舍弃一切享受去修苦行。那么这是一些人对佛法产生的错觉。而往往世间人以为是乐，在佛眼睛当中看到是苦。佛法修行人种种之乐，这世间人看到以为是苦。那么由此可知，苦与乐并没有一定的标准。实在讲呢，这个标准很复杂啊，标准是多重的，不是一个单纯的标准。要用现在的话来说，随着各个人文化程度的不相同，他在世出世法里头啊，种种享受感觉就不一样。这个文化程度高的跟文化程度低的，他们享受的方式我们很明显的能看得出来。那么一个迷而不觉的众生给一个大彻大悟的觉者，这个享受的标准当然更不一样。古时候不仅仅是士大夫阶级，我们今天所讲的读书人，但是今天所说的读书人跟古时候那个读书人确实截然不同。
古时候的读书人，志在圣贤。现在的读书人，志在名利，那怎么会一样？他的心态不相同，当然手段也就不一样，而学习的内容差别就更大了。圣贤有世间圣贤，有出世间圣贤。世间圣贤可以说已经接近出世间圣贤。我们用现代人的想法看法看世间所有种种乐，五欲六尘的享受，我们现在所谓的物质文明、精神文明，这是种种乐受啊！我们仔细的思维观察，古时候这两种文明的享受，确实是人生的乐趣。我们在古籍里面读到，古人生活在大自然之中，江南的小桥流水人家，那是令人非常羡慕的农村生活，那是一种大自然的乐趣，是真正的享受。今天科技的文明固然带给我们一些便利，资讯的便利，交通的便利，物质生活上比过去是进步了。这是不是一种乐受呢？现在大家都以为这是享受，享受科技物质文明的乐受。可是一个真正有智慧的人，真正觉悟的人，他知道这不是一种乐受，这是真正的苦受。为什么呢？地球的资源还是有限度的，这样浪费资源，过分的享受这个资源，会产生极大的副作用。现在这个副作用已经是众所周知了，但是知道这个副作用会给人类带来毁灭性的灾害，可是依旧不能禁止。这个地球上臭氧层破坏了，怎么破坏？现在破坏的面积越来越大，
对于居住在地球上的生物有着生命的威胁。有许多生物可能在这个地球上消失了。现在大家知道啊，可是这种享乐依旧不能禁止，不但不能禁止，而且是一天比一分比一天的还过分啊！光化的染物，铅毒的染物。已经到了非常严重的地步了。试问问，落在哪里？这种享乐，要用现代的比喻来说，真是吸毒啊！打吗啡呀，这种的乐。哪有古人那一种幽静的生活？徜徉于山水之间呢，享受大自然之美啊！这是现代人不但不能够享受到，实在讲，他们在意识形态里面根本没有这个念头。这个因素归根结底说起来还是一个教育的问题。现在人无知不能怪他，没人教他。古人的这些典籍现在人也不愿意学习他了，认为什么？那是过时了。那已经是落伍了。学佛的同修，学佛同修里面还有少数认真学习的，而不是到佛门里面来消遣的。说实在话，到佛门来消遣的人多啊，真正学佛的人不多。什么是真正学佛的人？信其道，解其理，依教奉行，这才是真正学佛的人。那么社会上一些迷信的，到佛菩萨面前求升官、求发财、求满足他一切享受的愿望，这种人不是真正学佛的人啊。而这一类人在佛门里占的人数不少啊，他哪里懂得乐趣？特别是在今天这个时代，世间人所享受的种种乐，我们要舍弃。要认识清楚啊，圣极灭乐为最圣，我们要去领悟。
要去认知。圣，如果我们把这个标准放宽一点，事出世间圣人啊，极灭落是什么呢？要用《无量寿经》的经题上来说呢，就是清净、平等、觉悟啊，那是真正的落啊。这是没有高度的智慧，没有高度的文化，他觉察不到，他也体会不到。因为他从来没接触过，从来没有思维过，每一天生活在妄想、分别、执着里面，满足个人的欲望，以此为乐。佛在经典里面跟我们说的很多，这种作乐实际上就是造业。所以这个乐是麻醉也。人在这个世界上生命非常短促，百年光阴一弹指就过去了，不要说是百年刹那，今年是1999年，外国人说千禧年的，这1000年也是一弹指一刹那。千年比起无际的时空，它太短促了。何况中国古人讲得很好，人生70古来稀，现在人有人说医药发达了，人的寿命增长了，说这句话我们听起来好像很有道理，其实似是而非呀！果然医药能够延长人的寿命。诸位要想想，因果定律就被推翻了。那这个问题就大了，我们也不必信佛了，去信医药就好了。一个人寿命的长短绝对不是在保健，不是在医药，而是前生注定的。谁注定的呢？是自己的业力注定的。这个事实真相，《了凡四训》里面说得清楚，说得透彻。
你只有50年的寿命，不管怎么样保养，到时候还是要死的。怎么个死法也是注定的。但是佛法知道这些事实真相，佛法不是虚名论，因为命运是自己造的，因此自己也可以改变。寿命是福报之一，过去生中曾修无微不至，所以得健康长寿的果报。现在人寿命延长，我们清楚那个因素都是过去生中修的福报，他有财富，他过去修财布施；他健康长寿，他过去修无微布施。但是他现在没有智慧，过去生中没有修法布施。佛在经上给我们讲的这些道理，这些因果，我们细细想想，这才讲得通啊。医药的发达，卫生的讲究，那是外缘而已，那不是真正的因素啊。真正因素是个人的毅力，这才是真因。所以你命不该死，你还有寿命，你就是中了毒了也会好过来。即使是遇到横事意外，而丧失生命的，还是命里注定的。过去朱金咒老居士给我说了一桩真实的事情。在早年，日本人在上海发动823的战争，在这桩事情没有发生之前3个月，那个时候朱老居士在苏州一家银行里面做经理，他们有几个朋友常常在一起玩，里头有一个叫走阴差的，晚上就到阴曹地府去上班，职位也不太高，传递公文，就是上海城隍送了一批生死簿，送到苏州，苏州是都城隍，在我们人世间上海是大了，特别是，但是在阴间呢，上海是个普通的县市，归苏州城隍管，苏州城隍好像是省长一样，上海的城隍呢是个县长。这一批公文生死簿送来了，
那么他经手的，经手他就翻翻看看，看了很惊讶，很奇怪，所以第二天他们几个朋友在一块玩的时候啊，这走阴差的朋友就把这个事情告诉他，他这批生死簿名字都是四五个字的，还有六个字的，他们怎么想也想不通。如果这中国人名字复姓啊有四个字的，但是也不可能呢、那一大本全是复姓的，所以没有人能懂得这个事情。三个月之后啊，战争爆发，他们才恍然大悟，原来什么日本人的在这一次战争当中死的那些人，三个月之前名字就送到苏州去了，说明战争里头没有冤枉死的，该死的名字早已经送去了，名单里没有的子弹打在你身上也不会死的。所以他在讲一饮一啄莫非前定啊！人该怎么死的时候都是命里注定的。我们要相信这个道理。但是命是有不是虚名的。你心善行善确实可以延年益寿。绝不是药物怎么样进补可以延年益寿，没这个道理啊。心善行善。如果心恶行恶，会把你的寿命削减了，这是真理，这是事实真相啊！所以心善行善呢，那是真落。正所谓是助人为快乐之本，帮助这个社会，帮助别人，那是真路。尤其是帮助别人呢，不愿意让别人知道，不愿意接受别人的赞叹，那就更落了。落在其中，那么我们这是讲世间善人之路，跟庸俗之路不相同。诸佛菩萨之路，我们没法子想象到。他们的路。佛在经上讲，他们与法性相应。我们今天这个落的时候，与法性并不相应啊。我们只能够说是与善心、善行相应，不能与法性相应。与法性相应，那是真落，大落。这个境界只有真正修行实证的人才能体会到。如果不是实证，你决定无法体会到。怎样跟法性相应？这我们在讲习里面说的就很多了。
发心，没有迹象可循的。禅宗六祖慧能所说的本来无有，那是法性，法性就是真性。真心虽然无有一物，但是能现一切物。虽现一切物，决定没有染着，也就是决定没有妄想分别之处。这个境界里头是真落，净土经论里面所讲的极乐世界，那个乐是属于这个形式的。何况起心动念这个心呢，是包虚空法界。佛家常讲心包太虚量州杀界，这个楼心量下小，不能容忍，它落在哪里？所以真正的大落，跟他的心念确实是成正比例的。心越清净，越真诚，越慈悲，落在其中啊！心是个虚妄的虚伪的。严重的妄想分别执着，诸位想想，这个人纵有地位，纵有福报，只是造业而已，落在哪里呢？我们看看过去历史上出了不少世间人所谓英雄豪杰风云人物，是真的吗？这个二次大战的希特勒墨索里尼，日本的这些军阀得志的时候不可一世几年之间就消失了。他们到哪里去了？得志的时候，得意忘形的，杀害多少众生，破坏多少人家的财产。这样重的罪业学佛的同修都晓得
果报在阿鼻地狱。什么时候他才能够出头？出头来之后，欠人家财要还钱，欠人家命要还命。诸位想想，他在世得意的时候，短短的几年当中，不到十年了，他所造的罪业，生生世世无量劫中都还不清呐。你问问他落在哪里？这些道理，这个事实真相，只有佛菩萨看得清楚，看得明白。我们有幸这一生遇到佛法，常常听这些道理，逐渐逐渐的明白这些事实真相。可是我们是不是真的透彻了呢？没有。为什么没有呢？还造业嘛。名利五欲六尘境界现前，自己还是控制不了自己，依旧起贪嗔痴慢，这是我们最要警觉的大事啊！境界当中不能控制自己，是自己理解不够透彻，认识不够清楚啊。展开经卷读诵，或者在讲堂听讲，好像是觉悟了，经本合起来就立刻有迷惑了，又被境界转了，这有什么用处呢？我们要从这个地方警觉过来，可是警觉依旧不容易。怎样使自己能警觉过来呢？那就是听经闻法。佛在经上教导我们，受持读诵为人演说，不能一颗懈怠啊！古人说：“三天不读圣贤书，面目全非也。”我们今天呢，天天在读，还是面目全非，不像圣贤人的样子。读是读，听是听，起心动念完全不是那么回事情，这怎么得了？对于佛所说的六道的情况，地藏菩萨本愿经里面所说的地狱的状况，我们看了毫不在意，好像与自己完全没有关系。这个实实在在讲啊，我们今天已经到麻木不仁的这个状态之下了。还有没有办法救呢？谁来救我们呢？得救只有一条路，
自己要有警觉，你才能得救。你自己没有警觉的心，诸佛菩萨都帮不上忙。苦乐是最现实的了。我们如果讲事出世间法，讲真妄，讲邪正，讲善恶，讲是非，都还讲得太高了。利害苦乐是最现实的了，最现实的都疏忽了，说那些都变成玄学了，都变成空谈，不切实际了。我们将自己一层一层往上提升是有必要的。首先我们要懂得苦乐，懂得利害，然后才知道趋吉避凶啊。利苦得乐，所以一定要晓得名利五欲六尘这种享受是苦，决定不是乐。事出世间圣贤人没有一个不远离他了佛在经上尤其说得好啊，财色名食睡地狱五条根啊，说得这么清楚啊。你要是贪着，你怎么能离开地狱？这个五类世间人以为是乐受，贪着一类你就要堕地狱。如果五种完全都贪念，那还得了吗？你的堕落就在眼前了，已经不远了。但是还没有落在地狱之前，都还有救。只要你回头，回头是岸。你要不肯回头，那就没救了。地狱三途，诸位一定要晓得，堕落很容易，出头很难，太难太难。佛菩萨绝对不是用这些话吓唬人的。如果我们以为佛菩萨用这种手段来劝我们断恶修善，这是一桩好事情好话，但是它不是真的。你这么想完全错了。佛在《金刚经》上说的，佛的言语是真实语所以如来是实语者，实就是真实。决定不虚，是实语者，实是决定不假了，如语者，
所说的跟事实真相完全相符合。佛不会夸大，事实是怎么样子，佛就怎么说法，一丝毫夸张都没有。这叫如语，不狂于者，佛的话决定不欺骗人。我们相信，凡是欺骗别人，决定有意图。佛对于一切众生没有希求，那为什么要欺骗我们？没有欺骗我们的道理在。所以佛的话真诚的言语，我们一定要相信。佛菩萨常住广大法性之中，一切诸法里头唯有法性最真实。他的言语，他的行持都从法性里面生，言行都跟法性相应。法性就是真心真如啊，我们凡夫一切念头言行是从意识里面生的啊。佛说意识是妄想，不是真心。意识里头有妄想，有分别，有执着，所以才造作六道轮回，所以才受这么多苦报啊！就是对于这个苦与乐，我们都没有能力辨别，都把它看错了。以苦为乐，真正的乐自己是一无所知。这个所以佛在经上才说可怜悯者，众生可怜悯。什么事情可怜悯？就是这段事情，连苦乐都看错了，都看颠倒了。我们今天要学佛，当然最上乘的也像诸佛菩萨一样住在广大法性之中，这也是诸佛菩萨讲经说法的目的之所在。他对我们的期望啊，住于广大法性中，也就是这个经里面所讲的入法界啊，住就是如啊，广大法性就是法界啊。什么法界？佛菩萨的法界，一真法界。不但不是六道，连四圣法界也不住啊！这是妙严天王
他修学这个法门。啊，他的法门我们在前面长行里读过了。他说观察一切众生路。帮助一切众生把这个路向上提升。提升到佛菩萨的真路，佛菩萨的大路。他从这个地方修行正果的。我们读了之后要向他学习。我们从哪里下手呢？劝一切众生念佛求生净土。念佛，功夫得力，极灭乐就现前。有没有功夫得力的？有，我们在念佛堂里面看到过。功夫得力的人，在念佛堂里面，不疲不倦。念得法喜充满，他得乐啊！功夫成片，功夫得力了。往生西方极乐世界，就是住于广大法性之中，就是入佛境界，这个在此地就不必多说了。所以我们自己念佛，放下万缘，放下万缘，放下世间种种乐，那个要放下的。要提起甚极灭乐，清净极灭乐，自己这样修法，也以这个方法了劝化别人。这就是我们向妙严天王学习的地方。再看底下一首：如来出现便十方，普应群星而说法，一切一念皆断除，此妙常观解脱门。妙宝床观天王，他所修学的法门是随住众生种种欲切，令起行解脱门。所以在赞颂报告里面说出他修学的成就，第一句是赞叹，如来出现便十方啊，这一句呢，就看我们认不认识了。认识的最清楚的、最明显的代表人物啊，就是善财童子。我们要
细心的去思维观察。善财童子之所见，净虚空变法界，无非是如来出现呐。凡夫确确实实只有自己一个人是凡夫，所以在菩提道上没有同参同学，一切众生都是善知识，都是善友。无色三参里面讲的善知识、善友，就是我们一般人讲的老师。人人都是我的老师，一切众生都是我的老师，都是诸佛如来实现的。所以善财一生当中能成无上道啊，道理就在此地啊，诸佛如来示现一切境界，一切人事物天天在教化我们，让我们在其中觉悟。第一个，我们要懂得相由性无，性空啊，事由利有，我们才懂得怎样处事待人接物。如理如法，而心地清净，丝毫没有染着。你要不了解这些事实真相，你就做不到。事实真相是唯心所现，唯识所变。心识都是空寂不可得，金刚经上讲的三心不可得，那不是真心的。真心里头哪里有什么过去现在未来啊？过去现在未来是实心啊。我们讲妄心，妄心也不可得，楞严会上一开端，世尊对阿难尊者是齐处真心，这古人所判的那个心，世尊没有跟他讲什么真心妄心，心在哪里？阿难比我们聪明，还说了七个地方，我们没这个能力说不出来啊。无论是真心是妄心都不可得。真心所现的相分，实心所变的相分，你要记住，能现能变不可得，所现所变的怎么可能有得呢？
也不可得。以一切不可得的心来生活，来处世待人接物，那就是住于广大法心中了。你自性里面的清净平等觉就现前啊，这我们常讲的无量的智慧，无量的德能，逐渐逐渐向外透了。这时如来出现遍十方，我们要有慧眼，要能认识啊，这种种视线做什么呢？普应群心而说法啊，这个群心有两个意思，一个意思是一切众生，芸芸众生，这个大家好懂，这个意思浅。更深一层的意思是说自己的心，自己的心它不是一个心的，一会儿想东，一会儿想西，从早到晚。妄念无量无边，那叫群心。这个意思就是所以四弘誓愿里面有自信的四弘誓愿，自信众生誓愿度，那不是说外面的。自信众生是什么呢？就是自己的妄念。一个妄念就是一个众生，众缘和合而生起的。我们的妄念无量无边，那叫自信众生。所以如来的示现最重要的是要度我们自信众生啊，普应群心而说法，那我们自己要懂得断自性的烦恼，修自性的法门，成自性佛道啊，度自性众生能自度，而后才能度别人。这个里头一定要懂得自他不二，你才能够平等得度。如果你这个里面分自分他，执着有自有他，给诸位说自他都不能得度。你所修的充其量是一点小善而已啊，修炼善法，种了一点善因，果报六道有漏的善报，与法性不相应啊！为什么与法性不相应？
你没有离开妄想分别执着，就与法性不相应。依照佛法修学，乃至于讲经说法，说得天花乱坠，还是六道里头有漏的福报。你持戒，你修定，你弘法利生，只要没有离开分别执着，全是六道里面的事情。这个道理要懂啊。真正离开妄想分别执着，这个才处理六道啊，除世间呐。但是世间跟处世间是一不是二，因为你要有个世间，有个处世间，你又分别了，你又执着了。佛法修学难就难在这个地方。我们说个大家容易懂的，懂一点的。事上有分别，理上没有分别；相上有分别，性上没有分别。这是方便说法。对初学人讲，你好懂，你还能接受。再跟你说真话，理上没有分别，事上也没有分别；性上没有分别，相上也没有分别。这个话你就难懂了，你就无从下手。这是高一层的境界。必须入这个境界，你才真正的受用，那就是生即灭落，那就现前了。不入这个境界，佛菩萨那一种受用，你没办法体会，没办法想象啊！所以诸佛菩萨随类化身应机说法了，对谁？对我们一个人呢？一切一念皆断除，我们的疑，我们的念太多太多了，这两个字就是见思烦恼，念是贪嗔痴慢，疑是对事出世间一切法，因为你不通达、不明了、不了解事实真相，怎么会不怀疑呢？尤其是对圣教，超出六道，超出十法界，超出我们自己的常识，我们自己的心智都达不到，佛给我们说，我们怎么会不怀疑，所以要断除一切疑念，上面加个一切，这个疑念范围更广了。不仅是六道、十法界，乃至于一真法界里面的四十一位法身大士，他们妄想没断尽，妄想就是无明，所以说一切一念皆断除，这是什么果位？原教
如来的果地。等觉菩萨还有一品无明没断，那个一念还没有断干净。所以诸位从这个地方去观察，这里面所有一切的偏妄，都是诸佛如来实现的，不是普通人，不是一般的法身大士，诸佛如来实现的。我们几时能从这个地方觉悟过来，醒悟过来？我们六根所接触的六尘境界，都是诸佛如来实现的。如果有这个认识，有这么一个肯定，你所修的就是普贤行。你要没有这个认知，普贤行跟我们距离太远了。那你也学着，明明他们是凡夫吗？他们天天都在造业吗？那是你的烦恼起现行，你的业障起现行。我们在大乘法里面学了这么久了，应当有所体会。佛在经上说的这么清楚，设法界一真庄严，唯心所信。心是什么？心就是如来，心就是佛。心现的岂不是如来现的吗？诸位细细想想，心现的岂不是诸佛现的吗？他种种造作，种种示现，那是演戏给我们看的。他造善，他造恶，表演给我们看呢，给自己看呢。我自己在这个里头觉悟啊，在这个里头醒悟过来啊。我们这样修学，这就是善财童子。真修啊！礼敬诸佛是一切恭敬的。看任何一个众生，真的他真的是佛，他不是假佛。你对于一切众生呢，你只有称赞了。就像经上所说的，你一看到他行善，利益众生，种种善事，赞美也；种种恶事，那是来教训我自己的。我们见了，要知道回头。自己知道应该怎么做法。善财童子一生能成佛，就是这么个道理。我们学佛生生世世不能成就，还在搞六道，还在搞轮回，错也错在这里，我们的念头没有转过来啊。真正修行就肯定凡夫只有我自己一个人，除我自己之外，都是诸佛如来实现的。都是教导我的，
都是来觉悟的，都是为我而说法的。华严讲到最究竟处就在此地。所以普贤十大愿望叫谁？教我一个人的，在华严经上是叫善财童子。善财童子代表大乘学人。我们对人怎么能不尊敬？怎么能不爱护？慈悲就是真诚的爱心。我们对诸佛如来如何能够欺骗呢？欺骗任何一个众生，就是欺骗诸佛如来，他们是诸佛如来实现的。经义甚深。真诚到极处，一切一念才能断除。我们还有一丝毫的虚妄，一切一念就决定不能断除。不但不能断除，还天天在增长。我们学佛的人，你看有许多学佛的同学对经典怀疑，对圣教怀疑，对修行怀疑，我要照佛这样做法对我有利益吗？有好处吗？好像得利益是别人，自己的损失太大了。这个都是疑虑在作祟也。妄想执着在起作用，我们生活在妄想执着里面，生活在一切疑虑里面，这是大障碍啊！这个障碍不除，我们什么时候能成就？菩萨在此地为我们做个榜样，随顺众生种种欲，这从四上讲，普应群心，就是随顺种种的欲念，随顺当中要明了。解是明了啊，了解事实真相，这个就是此地讲的说法。说法不一定是言说，大家知道，西方极乐世界六乘说法。我们眼前又何尝不是六乘说法呢？一切世界都是六乘说法，只是你自己能不能看得出来，你能不能体会，你能不能觉察，全是六乘在说法。
我们什么时候离开过如来，离开过诸佛？从来没有离开过。诸佛如来时时刻刻在在处处围绕在我们的身边啊，可惜是我们不认识，我们把它当作凡夫看待，我们把它当作妖魔鬼怪看待。啊，所以自己无量劫来生生世世修学，不能够证果，不能够契入法界。啊，不能体会佛菩萨的教诲，随顺自己的烦恼习气，错在这个地方。啊，如果我们能够随顺佛菩萨的教诲，随顺一切众生的欲念，在这个里面修真诚心，修清净心，修平等心，修正觉心，真正觉悟，善财童子的修行，清凉大师一句话给我们点醒：列事练心，离是经历，啊，事是一切人事物，啊，练什么心？练真诚心，啊，清净心、平等心、觉悟的心、慈悲心，都在一切人事物当中去离念了。随顺法性，随顺真如，而不随顺自己的烦恼，不可以随顺自己的妄想分别执着。我们是因为过分的依赖自己的妄想分别执着，所以不能契入佛的境界。无量劫一直到今天，依旧在六道轮回打滚。如果再说得明白一点，是在三途里头打滚的，我们错在此地。所以读这些经文，确实给我们高度的进去，让我们深深体会到法界原本是一真，现在还是一真，就看你认不认识。怎么认识过来呢？离开妄想分别执着，你就认识了，你就体会到了。这个时候心里头没有一个杂念，真是慧能所说的本来无一物。何处惹尘埃？尘埃根本就没有啊，哪来的尘埃啊？世间人所说的尘埃，尘埃就是法性。
啊，戒定慧是发心，贪嗔痴也是发心啊。天堂是发心，地狱也是发心啊。其如这个境界，法法平等，平等是真法界，一真法界。但是天堂地狱相有没有？有，相有啊。相平不平等？相平等。理平等，事平等，性平等，相平等。那么一切众生为什么在这里起妄想分别执着呢？他没有见到事实真相。换一句话说，他心不清净。他的心被妄想分别执着污染了。离开妄想分别执着，他就恢复自信了。禅宗讲的明心见性，见性成佛。这是我们要学习的。我们今天大家在一起，天天学习。时时刻刻不离，我们才有救啊！我们才能够回头，才能觉悟。好，今天时间到了，我们就讲到此地。